148，咱们打的是1300发金的子弹，索尔南夺射流，看主播正版龙全部1000万车里，来直接起飞！主流打起来了，兄弟们，来1喷2喷3喷4喷，来大神看一枪怎么说？来走位，来。1喷2喷，来掉一个怎么说？来1喷2喷3喷，来面对，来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，宝贝怎么说？来直接投假包，来枪，直接夺舍，兄弟们，来直接跑路，来 ，Let's go， 直接跑路，兄弟们走，直接上，还有脚步是吧？来直接上，来别急，来1喷2喷，有倒的，1喷2喷，有还是倒的，别急，连上，看到了，兄弟们，来1喷，来别急，来走位，1喷2喷3喷4喷5喷6喷，来掉面对，再灭，哎，黄金狗牌直接点上。外面还有枪声，兄弟们，来怎么说？出，要鸡哥加咱们的金条兄出，要金条兄又来了，要搞兄来了，脚步来了，脚步过去了，要撤离是吧？小宝是不是要去撤离啊？小宝是不是要去撤离啊？小宝是不是要去撤离啊？小宝，来撤，哟灭队 ，OK。小宝是不是要去撤离啊？小宝啊，来兄弟们，把小拉丁宝宝刷掉，看小拉丁宝宝有没有金光。来兄弟们，小拉丁宝宝要睡觉了，出个金。哎呀，这又是合成光啊！哟，金条兄来了，可以出。哟，未见进磁盘出。哟，鸡哥来了。哟，黑卡兄啊！来兄弟们，把咱们小车车刷掉，看小车车里面有没有大货。来，1、2、3 ，OK， 来小车车给主播出个大货。哟，2个红还行吧？走，兄弟们去把咱们的卡开了。来，兄弟们把咱们黑卡兄开掉，看黑卡兄里面有没有大货。来出，有鸡哥加 B 哥再来出，有金条兄加搞兄再来出，有2根金条兄再来出，有2个情报兄。来，兄弟们把这些都吃掉啊！这把黑卡兄说实话爆率还是非常给力的。走，去看看咱们隔壁的红卡兄能不能给力一点。来，红卡兄出，有情报兄来出。有金条兄加搞兄可以啊，出哟粉光，红卡兄说实话不够给力，兄弟们走吧，来兄弟们把咱们的初始神装穿上，咱们做人不能忘本啊，兄弟们走，直接去吃咱们的神秘大一点，来兄弟们把咱们的神秘大一点吃掉，看这把有多少万，来继续吃5万4 ，OK 1550万，兄弟们最肥的一集，来兄弟们一把死吧，成功1000万胜利，没点关注怎么给主播点播关注，来看看多少克。11克，兄弟们。